在施里瑟尔堡要塞，一个21岁的年轻人被推上绞刑架，绞索套上脖子，木板抽空，绳索绷紧，直到他不再动弹。几个星期之后呢，远在新比尔斯克的家里，17岁的弟弟收到了哥哥被处决的消息。他哥哥是个优等生啊，也是个狂热的革命者，因为参与制造炸弹，企图暗杀当时的沙皇亚历山大三世，被秘密警察抓捕，最终送上了绞刑架。可是这是一个受过高等教育的年轻人呢，为什么大好的前途不要，非要去搞这种极端的暗杀呢？你要知道啊，在沙皇的那套统治架构下，俄国已经被压得快气都喘不过来了。在这个国家的底层，绝大多数都是农民。沙皇呢，虽然在名义上废除了农奴制，但是给农民设计了一套赎地费的系统。农民每天要在地里干10几个小时的活，种出来的粮食还要拿去还一辈子都还不完的债。很多村庄到了冬天连面包都吃不上，而城里呢也好不到哪儿去啊。刚刚兴起的工厂里面，工人得在严寒当中每天工作14个小时，没有任何的劳动保护，工伤死了就像扔掉一块破布一样被扔进雪地。而且更惨的是，这个国家没有任何一条正常修复的渠道。所以你想想，在当时的欧洲国家，如果底层活不下去了，至少我还可以成立工会，可以去议会里吵架。但是在沙皇的架构里，这些通通都不存在。沙俄没有任何合法的议会，没有任何言论自由，沙皇就是神。他处理所有的社会问题都是同一招，只要你敢叫，他就派哥萨克骑兵去冲锋，派秘密警察去抓捕，把敢于发声的知识分子和带头人成批成批的流放到西伯利亚。那面对这样一个完全无法沟通，只知道镇压的恐怖体制，这批热血的俄国知识分子就只剩下一条路了。既然所有的问题都死死地卡在沙皇一个人身上，那解决这个人不就完了吗？他哥哥就是带着这种理想去行动的，但是可惜他现在已经变成了一具绞刑架上的尸体。对这个17岁的少年来说，这一天他的世界塌了。他们家呢原本是体面的中产阶级，父亲是受人尊敬的教育官员，但是一夜之间这家人成了国家公敌的亲属，亲戚朋友躲着他们走，周围全部都是监视的眼睛。那换成是普通人，面对杀兄之仇和家族败落，要么就会变成一个更疯狂的复仇者，拿更大的炸弹去炸沙皇，要么就会被恐惧压垮，从此隐姓埋名。但是这个少年不是，他对着身边的人说了一句话，他说：哥哥这条路走不通，我们要走另外一条路。这句话你很难想象是出自一个17岁少年的嘴巴，因为这句话的背后呢，展示了一种非常系统的思考和理性的判断。因为他看穿了一件事情，刺杀没有用，你炸死一个沙皇，系统就会继续抽盲盒生成下一个沙皇，那新的沙皇好不好只能看天。但是为了防范暗杀，一定会用更严厉的秘密警察，更残酷的镇压来锁死这个社会。就像是一台显卡很烂的电脑，你气得去砸显示器，能解决游戏卡顿的问题吗？不能啊。产生暴君的是这整套落后的系统，要真正的改变什么，你只能想办法去把整个底层的操作系统给格式化。想明白了这个逻辑的17岁少年，他的名字叫做弗拉基米尔·伊里奇·乌里扬诺夫。30年之后呢，全世界会用另外一个名字称呼他——列宁。也是这个少年在30年之后接管了那个绞死他哥哥的庞大帝国，但是在这一天到来之前，这漫长的几十年，他要做一件很简单但是又非常困难的事情，再等一场他觉得肯定会发生的系统大崩溃。你想想30年后这4个字啊，感觉就像是电影里的一个黑屏转场，眼睛一闭一睁，30年就过去了。但是你代入一下，你仔细想想，等30年这是个什么概念呢？你等一份重要工作的面试结果，可能1个星期就得焦虑的天天失眠。你拿出全部的积蓄去创业，你坚信你的商业模式是对的，但是如果公司连亏了3年还没有看到回头钱，99.9%的人早就崩溃了，早就放弃梦想，老老实实回去打工了。但是列宁等了30年，从一个17岁的少年，硬生生的等成了一个快50岁的秃顶中年人，等掉了一个男人一生当中最宝贵的黄金岁月。虽然你在脑子里坚信沙俄一定会崩溃，这个底层逻辑绝对不会错，但是到底是哪年哪月哪一天才会崩呢？是明天，是10年后，还是下个世纪？没有人告诉你。而且更要命的是，这30年可不是让你在深山老林里岁月静好、平平淡淡的打坐啊。哥哥死后呢，他考进了喀山大学念法律，但是因为参加了一次学生抗议被开除了。从那以后，他就一边自学法律考过律师执照，一边开始接触马克思主义。到了1890年代中期，他在彼得堡组织了一个工人小组，把马克思主义介绍给工厂里的工人，写小册子搞罢工。但是这件事情在沙俄是重罪，秘密警察盯了他几个月，1895年把他给抓了，关了1年多，然后就被流放到了西伯利亚。
1898年呢，一批有着同样信仰的俄国知识分子呢，秘密成立了一个组织，叫俄国社会民主工党。列宁虽然当时人在西伯利亚，但是他凭借着强悍的理论写作能力，迅速的成为了这个党最重要的理论领袖之一。到了1900年，终于熬到了流放结束，但是他做了一个决定，他决定离开俄国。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年的苦难让他想明白了，在沙皇的秘密警察的眼皮底子下，根本没有可能去搞任何有效的组织工作。你刚刚把人召集起来，警察就来抓人了。要做事呢，必须得从国外做。也就是从这一年开始，他在欧洲各地辗转，日内瓦、慕尼黑、伦敦、巴黎、苏黎世。他还办了一份俄文报纸叫《火星报》，秘密的运回俄国发行，建立地下的联络网。1903年呢，俄国社会民主工党在布鲁塞尔开了一次代表大会，会上为一个党章问题投票，列宁的这一派赢了多数席位。从那以后，他这一派就被叫做布尔什维克，俄语里的多数派的意思。虽然成了多数派，但是他的真实日子呢，还是在欧洲居无定所，越过越糟。可是他坚信，迟早会有一场全欧洲的大战，资本主义国家之间的矛盾会一步步推向战争，然后战争就会掏空所有参战国的内部，然后帝国就会从里面裂开。流亡到瑞士的列宁知道他要等的东西越来越近了。就这样，时间一天一天的过去，时间来到了1917年。从1900年算起，他已经在欧洲流亡了17年，等待了30年。这个时候，整个欧洲已经深深地陷入了绞肉机，沙俄也越陷越深，眼看就撑不住了。那沙俄这样一个拥有广袤土地、庞大人口、几百万常备军的300年帝国，到底是怎么把自己给弄死的呢？很多人都有一个错觉啊，觉得沙俄在一战里是被德国人打死的，不是这么回事儿。咱们先看铁路哈，打仗打的是后勤，一战这种总体战呢，每天消耗的炮弹、粮食是以万吨来计算的。但是沙俄的铁路网是干嘛用的呢？那是和平年代建起来，把乡下的粮食慢慢运到城里卖，然后再把城里的日用品运回乡下。它的设计容量就相当于是2条单行道的乡间公路。但是战争一开打，几百万士兵要坐着火车去前线，无数的军火要往前线运，城市里还需要粮食，所有的人和物全部挤上了这条单行道，结果就是大瘫痪。火车堵在枢纽站里动弹不得，而且荒唐的是，俄国乡下其实不缺粮啊，连年丰收，粮仓都是满的，但是因为铁路被军车占了，或者是因为没有煤炭来开动火车，这些粮食就在乡下烂掉。粮食运不进城呢，彼得格勒、莫斯科的人就开始挨饿，面包店门口排起一眼望不到头的队。前线呢，武器弹药运不上去，很多俄国士兵冲锋的时候手里就只有一根木棍。军官是这么告诉他们的：等前面的战友死了，你再捡起他的步枪去继续战斗。你看，仅仅就是后勤这一条线，就几乎把整个社会勒得几乎崩溃了。但是即便是这样，俄国还强撑着打出了布鲁希洛夫攻势。1916年的夏天，沙俄在东线呢发动了一次空前浩大的进攻，指挥官叫布鲁希洛夫，这位将军很厉害，他改变了过去呆板的战术，用多点突破的办法，把对面奥匈帝国的防线打得千疮百孔，俘虏了几十万人。从战术上看，这场仗打得漂亮，是一战当中俄国少有的辉煌大胜。但是你猜怎么着？这场胜利呢，成了压垮沙俄系统的最后一根稻草。为了打赢这一仗，俄国又付出了将近100万人的伤亡。本来就已经捉襟见肘的精锐老兵，在这场消耗战里面已经拼光了。而且更要命的是，攻势打到一半就被迫停了。为什么停呢？就是因为刚刚我们说过的后勤问题爆发了。前线打赢了，但是炮弹打光了，后方的补给就是送不上来。所以你站在一个俄国士兵的角度想一想，如果是打不过敌人，那认栽。但是现在的情况是，我们明明能打赢啊，我们死了这么多人，撕开了敌人的防线，可偏偏就是因为我们自己的国家送不上来一箱子弹，逼着我们亲手扔掉拼死拿下的阵地。这个就是胜利带来的悖论，它比失败更加难以承受，因为它让所有的前线军队清清楚楚地看到了一件事情，不是我们不能赢，是这个烂透了的国家不让我们赢。当保卫国家的人对这个国家本身的运转能力彻底绝望的时候，信仰就开始崩塌了。那面对这样全国上下的瘫痪和绝望，最高管理者沙皇尼古拉二世在干什么呢？他不想办法去解决铁路和面包的问题，他跑到前线大本营去了。他觉得只要我亲自坐镇，军队就有士气。他看似很勤奋的每天看着地图，向各个战区发送指令，各种微操啊。他以为自己在指挥一场伟大的卫国战争，但是他不知道的是，他和他的国家之间那根真实的弦已经断了。
首都在挨饿，工厂在罢工，乡下的农民在逃避兵役，前线的士兵在暗中串联。所有这些真实的数据传不到他的大本营，他在玩一个单机版的网游，而真正的服务器早就掉线了。就这样，所有的系统压力叠加在一起，引发了最后的崩溃。城市的粮食供应完全断绝了，工人们没法上班，女人们在零下几十度的寒风里站在面包店门口排了一整夜的队，最后等到的是老板哭丧着脸出来道歉说：“对不起，他们告诉我今天要送来的面粉还是没送来。”绝望的人群爆发了，他们走上大街喊着我们要面包，紧接着工厂里的男人也加入了进来，无数人涌上街头。大本营里的沙皇呢，终于收到了急电，但是他还是用他那套肌肉记忆的解决办法，调军队开枪镇压。士兵们端着伤了刺刀的步枪，接到了向人群开火的命令。但是你仔细看看这些士兵，他们早就不是当年那些绝对服从的职业禁卫军了，老兵都在前线死光了呀。现在还留在首都的都是刚穿上军装还没几天的农民，是天天吃不饱饭浑身长满虱子的穷苦小伙子。他们站在雪地里端着枪，看着前面愤怒游行的人群，他们看到了什么呢？这些人不是暴徒啊，不是国家的敌人啊，他们看到的是和自己母亲一样满脸沧桑的妇女，是和自己妹妹一样饿得发瘦的女孩，是和自己在工厂里打螺丝的工友。不知道是谁先放下了枪，也不知道是谁先开了口，突然之间士兵们的枪口倒转了，他们没有向人群开枪，反而转头击毙了下令开枪的军官。紧接着整个兵营哗变，成建制的军队加入了游行的队伍。短短几天的时间，没有严密的组织，没有伟大领袖在现场指挥，甚至没有什么高深的政治纲领，仅仅是因为没有面包，仅仅是因为前线送不上子弹，仅仅是因为士兵不愿意朝自己的亲人开枪。统治了这片土地300年的罗曼诺夫王朝，就像是一座被白蚁蛀空的空房子，轰然倒塌。这个就是震惊世界的2月革命。那这个时候，那个远在瑞士的从17岁等到50岁的列宁站了起来，他等待的那个窗口终于开了一个缝。沙皇倒台之后呢，俄国出现了一个短暂的权力真空期，一批人接管了这片废墟，成立了俄国临时政府。这批人是谁呢？自由派的贵族、大学里的教授、体面的律师，还有一些温和的社会革命党人。在这个历史的十字路口，这群新上任的管理者竟然还没有看到这个市场上现在最大的痛点到底是什么。他们不是赶紧去解决老百姓吃饭和活命的问题，他们跑上阳台向全世界宣布，俄国将继续留在一战当中，直到取得最后的胜利。那你可能就会觉得很奇怪了，这群人脑子有病吗？沙皇就是因为打仗打崩的呀，你们好不容易上了台，为什么还要接着打呢？如果你去看看他们的逻辑，其实理论上是说得通的。这群精英觉得呢，我们是一个大国呀，那大国就要有大国的体面。那如果我们现在背叛盟友，单独退出战争，那以后在国际上怎么混呢？更重要的是，如果打赢了，俄国就能在战后的和平会议上分到大片的领土，获得国际的威望。那有了这个底子，我们就能回过头来在俄国建立起一个完美的、体面的民主宪政国家。逻辑很自洽，对吧？但是呢，他们犯了一个产品经理最不该犯的错误，他们没有看懂他们的用户到底需要什么。此时此刻的俄国人需要国际威望吗？需要战后分地盘吗？需要体面的宪政吗？不需要啊！前线战壕里双脚冻烂的农民士兵，首都在寒风里排队买不到面包的妇女，乡下眼巴巴地等着年轻人回家种地的老人，他们不懂什么叫做地缘政治，他们的诉求简单粗暴，就只有3个字：活下去。谁能让他们回家，谁能让他们吃饱肚子，谁就是救星；谁逼着他们继续在泥水里和德国人拼命，谁就是不共戴天的死敌。临时政府在这群快要饿死的人面前大谈哲学，这不是搞笑吗？远在瑞士的列宁捕捉到了这个误判，他知道这个窗口不会开太久。如果临时政府运气好，真的在前线打了个胜仗，稳住了局面，那他等待了30年的这个机会就会像肥皂泡一样破灭，他必须立刻马上用最快的速度赶回俄国。可是想要回去哪那么容易啊？现在要知道是1917年的春天，一战正打得不可开交，列宁人在瑞士，瑞士是中立国，被交战国夹在中间，他要回俄国呢，无论往哪个方向走，都必须穿过那些敌对国家的领土，尤其是如果他想抄近路，就必须穿过正在和俄国交战的德国。那德国人凭什么放一个俄国人穿过自己的防线呢？更何况这个俄国人还是一个可以随时煽动革命的危险分子。就这样，
这个宝贵的时间窗口一天一天的过去，但是列宁呢被死死的困在了苏黎世。他试过假扮成瑞典人，试过去弄假护照，甚至想过租一架飞机飞回去，但是所有的路都被堵死了。但是命运就是这么奇妙，就在他一筹莫展的时候，一个不可思议的交易找上了门。敲门的呢不是别人，正是俄国在战场上的死敌，德国军方的高层。德国人不仅同意让列宁穿过德国本土，甚至还主动提出要专门给他安排一列火车。1917年的4月，瑞士的一条铁路旁边呢，停着一节看起来很奇怪的绿皮车厢。这节车厢呢，3扇门被锁死了，只留了一扇后门。车厢中间的走廊地板上被人用粉笔画了一道粗粗的白线，白线的一边站着2名德国军官，白线的另一边坐着30多个俄国流亡者，带头的就是列宁。这个场景可以说是整个20世纪历史里最诡异的一笔交易了。你能猜到为什么德国人要送列宁回俄国吗？因为德国要的不是和俄国打，而恰恰是和俄国不打。德国人的战略重点和列宁的产品定位实现了完美的利益咬合。1917年初，德国在西线被英法联军死死地咬住，而且更可怕的是，美国人马上就要来参战了。所以只要俄国不退出战争，德国就得一直两线作战，胜利的机会在一天变得比一天渺茫。但是就在这个时候，德国情报部门把列宁的资料放在了鲁登道夫的办公桌上，资料上写得很明白，这个人主张俄国立刻无条件退出战争。鲁登道夫就一拍大腿，这不就是我们要的武器吗？在德国人的眼睛里，列宁就是一颗毒药，只要把他打进俄国的心脏，让他去瓦解俄国人的战争意志，只要俄国一乱，退出战争，德国就得救了。那就算不行呢，损失的成本微乎其微但是如果这笔交易真的成了，这个杠杆高得离谱。那列宁知道德国人的算盘吗？他太清楚了。他知道一旦自己坐上这列德国人的火车，只要回国之后主张停战，马上就会被扣上叛国贼和德国间谍的帽子，搞不好就会被揪住小辫子枪毙。但是他不在乎，在这种时候谁利用谁还真不一定，他现在只需要一张车票。那双方就在这种心知肚明互相利用的默契当中达成了交易。列宁坐着这趟生化武器专列穿过德国，在1917年4月16号的深夜抵达了俄国首都彼得格勒的芬兰火车站。这个时候的火车站是个什么景象呢？人山人海探照灯把夜空照得通亮，军乐队在演奏，无数的工人和士兵举着红旗在站台上迎接。不仅如此，当时首都掌权的那批温和派领袖，甚至包括一些临时政府的代表，手里捧着鲜花，像过节一样守在火车站。那你可能就会觉得很奇怪了，列宁跟他们根本就不是一个路线的甚至过去还在海外没有少写文章骂他们。那既然这样，为什么这帮掌权者要敲锣打鼓的迎接他呢？这个我跟你说就恰恰暴露了这个政府一个非常根本的认知错位。他们以为自己接手的是一个可以正常运转的国家，但是他们其实接手的是一个还在燃烧着的废墟。沙皇刚刚倒台没几天，整个俄国正处在一种天下大同、民主万岁的浪漫狂欢里。那之前消息传回国内说，那个被沙皇迫害流亡了17年的老革命家列宁要回来了。在这帮温和派领袖的眼里，列宁虽然很极端，但是他毕竟是当年一起反抗沙皇的老革命老前辈他们呢是这么想的，我们的共同敌人沙皇已经没了，现在咱们俄国是个讲法律讲民主的体面国家了，那你现在既然回国，那肯定就得遵守我们新定下来的游戏规则吧。那为了彰显自己新政权的民主格局和海纳百川，哪怕明知道列宁是坐着死敌德国人的火车回来的，他们也就捏着鼻子认了。在他们看来呢，列宁你既然敢这么公开的回来，就说明你光明磊落那老革命家为了赶回家乡，借用了敌人的交通工具，无伤大雅嘛。所以在他们看来，只要列宁下了火车，接过鲜花，时隔17年重回故土，那肯定得感动得热泪盈眶，然后发表一篇大团结的演讲。以后呢，大家就可以一起坐在议会里开会了，你当你的少数派议员，我当我的总理，然后遇到事儿呢，咱们投票，辩论辩论，这个就是他们脑子里完美的体面政治。所以他们满脸堆笑地迎上去，准备给这位老前辈一个热烈的拥抱。但是列宁走下火车，连看都没看那些递过来的鲜花，他直接越过人群，爬上了一辆停在广场上的车，探照灯打在他的身上，他看着底下黑压压的人群，开口第一句话就把所有人都给劈傻了。他说，临时政府全是一帮骗子，这场战争就是一场强盗战争，我们绝不给临时政府任何支持，我们要把全部权力都收回到工人和士兵的手里。全场一片寂静，
那些拿着鲜花来迎接他的政客脸都绿了，连列宁自己党内的同志都觉得他是不是在国外待太久，脑子坏掉了。你一回来就掀桌子。几天之后呢，列宁把他的想法写成了一份文件，这个就是著名的4月提纲。这份4月提纲很巧啊，它也是一份商业计划书。那当时俄国是个什么病症呢？老百姓在挨饿，士兵在战壕里流血，大家只想要3样东西：和平、土地、面包。可是市面上其他的政治派别拿出来的产品是什么呢？临时政府在谈我们要遵守对盟国的承诺，我们要维护大国的尊严；温和派在谈我们要等待立宪会议的召开，我们要走合法的法律程序。他们就像是一群在火灾现场里推销智能家居的销售员，跟你讲这套系统有多先进多合法，但是用户的房子还在熊熊的燃烧啊，连老婆孩子都还在火里没出来。在这个当口，列宁跳上了装甲车，手里只拿着一个灭火器。他的产品方案就3条：立刻停火，让士兵回家；剥夺地主的土地分给农民，把所有的粮食控制起来，给城市发面包。不是列宁有多天才，是他是全场唯一一个看懂了底层需求的产品经理。但是这次产品定位的真正意义，不只是布尔什维克获得了一个有力的口号，他把俄国政治竞争的标准从谁的理念更先进更合法重新改写成了谁能让人活下去。从这一刻起，俄国社会的真正分裂线已经不在左右之间，而在吃得饱的人和吃不饱的人之间了。临时政府和他整个体面的话语体系被这条新的分裂线挤到了一边，他们还活着，但是已经在逐步丧失对这个国家的解释权了。就凭着一手，布尔什维克在几个月之内，从一个边缘的小党派迅速吸纳了无数底层士兵和工人的心。你看这个局面熟不熟悉？咱们第1季讲希特勒崛起的时候说过，他靠的是面包和工作。2个人在意识形态、个人轨迹、最后的历史评价上完全不一样，但是作为产品经理的他们做对了同一件事，在所有竞争对手都在讲宏大叙事的时候，只讲底层用户最痛的那个点，并且凭借着针对这个真实痛点的精准产品迅速的壮大。但是呢，你也别以为有了这个神级产品，列宁就能顺理成章的接管俄国了，毕竟你触及到了掌权者的利益。前线呢传来了噩耗，临时政府为了挽回面子又发动了一次进攻，结果不出所料的被打得溃不成军，成千上万的士兵成了逃兵，他们带着枪带着满腔怒火涌回了首都，整个彼得格勒的街头失控了，物价一天涨几次，到处都是拿着枪乱晃的逃兵，罢工的工人堵死了街道，底层的老百姓就怒了，他们找到布尔什维克喊着：列宁，你说的对，临时政府就是一帮废物，带着我们冲出去吧，推翻他们吧。群情激愤，子弹上膛，几十万双眼睛盯着列宁，等着他下达总攻的命令。你猜列宁怎么做呢？他死死地按住自己的手下，下了一道命令：不许开火，绝对不能现在夺权。很多人不理解啊，大哥，民意都在我们这边啊，趁热打铁不行吗？但是列宁的判断是，现在跳出去死路一条。为什么呢？因为首都虽然乱了，但是俄国广大的前线军队还没有完全搞清楚状况。如果现在就在首都搞暴动，临时政府只需要给前线发一封电报，说首都有一帮暴徒在捣乱，那些前线的将领就会调集正规军回来镇压。老百姓手里的步枪打得过正规军的火炮吗？时机还不到，必须忍。但是他虽然按住了自己人没开第一枪，游行的队伍还是和警察发生了冲突，街头见血了。临时政府立刻抓住了这个机会，发起了绝地反击。他们打出了一张早就准备好的底牌，他们向全社会的报纸公布了一份调查报告。当初说的好好的，你这个老革命家只要回来了就好，但是现在不好意思，不行了，你是怎么回来的？给我讲讲清楚。报告里详细列出了列宁是怎么坐着德国人的密封车厢回来的，甚至还伪造了一些资金往来的证据。结论呢，就一句话：列宁，你是拿了德国人钱的间谍，这场骚乱是德国人指使的。这一下舆论瞬间反转了，本来支持布尔什维克的老百姓懵了，我们把你当成救星，结果你是汉奸，前线还在死人呢，你居然拿德国人的马克。愤怒的士兵砸了布尔什维克的报社，警察拿着逮捕令满城搜捕列宁。那几天的彼得格勒对布尔什维克来说就是地狱啊！布尔什维克在工人区的办公室一个一个的被砸毁，党员在街上被认出来就会被殴打，报纸上铺天盖地都是德国间谍4个字。1个月前还在对列宁欢呼的工人，现在抓住党员就拳脚相加。党的核心成员全部上了通缉名单，加米涅夫、特罗茨基这些人被陆续的抓进了监狱，整个党几乎没有人敢公开露面。布尔
什维克这个组织花了几十年时间一砖一瓦建立起来的东西，看起来就要在几个星期之内被砸烂了。而列宁本人呢，也只能连夜逃出彼得格勒，剃掉了标志性的胡须，戴上了一顶工人帽，搞了一顶假发，化妆成了一个烧锅炉的工人，藏在了俄国边境的一个草棚里。外面的世界正在到处通缉他，他的党呢濒临解散，他等待了30年的机会似乎已经彻底搞砸了。这一刻，在所有的旁观者的眼里，布尔什维克的故事已经结束了。那如果是普通人看着自己花了一辈子筹划的大业走到了这一步，多半就会陷入绝望。但是列宁在干什么？他在草棚里找了一个木墩子当桌子，拿出纸和笔，开始写一本书。这本书叫《国家与革命》。他在写，当我们夺取了政权之后，这个国家到底该怎么管理？我们到底要怎么样砸碎旧的国家机器？要怎么建立新的分配体系？天真嘛，一个头上悬着绞索，连明天能不能活着都不知道的通缉犯，在草棚里重新规划着接管国家之后的行政蓝图。因为他的底层逻辑的信仰一点都没有动摇，他坚信那个导致沙俄崩塌的系统性的问题现在没有改变，临时政府根本解决不了。不管他们现在怎么骂我，饥饿、战争、死亡的倒计时一天都没有停过。旧机器烧坏了，新接手的这批人呢，看起来不过是换了个皮肤，但是本质上还是沙皇。事实证明他的判断是对的。在表面上，7月之后的俄国看起来似乎是稳住了，临时政府重新掌握了局面，街上的暴动平息了，德国间谍成了所有报纸上的关键词。但是你往下看一层，整个国家正在向2个完全相反的方向同时撕裂。左边呢，工人和士兵对临时政府的绝望加深了，布尔什维克被打压，但是布尔什维克描述的那个问题，战争、饥饿、土地，一个都没有解决啊。临时政府嘴上骂着列宁，手上却给不出任何的替代方案。右边呢，传统军官、贵族、地主对临时政府的鄙视也加深了，他们觉得这帮自由派文人太软弱了，连一群罢工工人都压不住，整个国家在他们的手上乱成一锅粥。他们开始私下议论，这个国家需要一个铁腕，需要一个强人。临时政府夹在中间，他失去了下层的支持，又得不到上层的信任，他的合法性在两头同时被掏空。7月之后的那几周里，临时政府看起来还坐在权力的椅子上，但是这把椅子下面的地板已经在他脚下慢慢的腐烂了。而藏在草棚里的列宁呢，每天都在通过秘密的渠道收到报纸和情报，一直在远远地观察着这个过程，他在等下一次震动。那还好，这次没有让他再等30年，很快就出现了一件大事——科尔尼洛夫叛变。那科尔尼洛夫是谁呢？他是当时俄国军队的总司令，一个典型的强硬派老军棍。他看不起临时政府的总理克伦斯基，更看不起列宁。他觉得现在的俄国病入膏肓，只能用一剂猛药。什么猛药呢？就是把所有的政党都解散，把闹事的工人都抓起来，去建立纯粹的军人独裁政权。1917年的8月底，科尔尼洛夫决定不忍了，他直接下达命令，调集前线最精锐的哥萨克骑兵，浩浩荡荡地向首都彼得格勒开进，准备一举推翻临时政府。那这一下，坐在首都的总理克伦斯基吓得魂飞魄散，他手里没有能打的军队了，正规军都在听科尔尼洛夫的指挥，警察系统早就瘫痪了，眼看着军阀的刺刀就要戳在自己的脸上了。那克伦斯基环顾四周呢，做了一个改写历史的选择。他找谁求救？打死你都不信。他找了布尔什维克。克伦斯基派人打开了监狱的大门，把1个多月前刚刚抓进去的布尔什维克骨干全部放了出来。不仅放人，他还打开了国家军火库，把成千上万支步枪发给了支持布尔什维克的工人赤卫队，求着他们说：兄弟们，军阀要来杀咱们了，咱们先联合起来保卫首都吧。临时政府亲手把武器交给了自己的克星。那有了枪的布尔什维克展现出了惊人的能量，但是你以为他们是在战场上和科尔尼洛夫的军队血拼吗？没有，他们不去拼消耗，他们去切断你的系统连接。布尔什维克呢，发动了铁路工人，你科尔尼洛夫不是要运兵吗？铁轨被人扒了，火车司机罢工了，满载军队的火车直接就瘫痪在半路的荒野上。紧接着，布尔什维克派出了大批的宣传员，趁着火车停着不走，钻进军阀的队伍里去跟士兵聊天。他们对那些满头大汗的士兵说：哥们儿，你打了一天仗，你吃上热饭了吗？你家乡的土地分了吗？科尔尼洛夫让你来杀自己的穷兄弟，你们图啥呀？就这几句话，杀人诛心啊！科尔尼洛夫手下那支气势汹汹的大军，几天之内土崩瓦解，连枪都没怎么开，士兵们就纷纷倒戈，把自己的军官给抓了。一场差点颠覆国家的军事政变，就这么像个笑话一样结束了。
但是这件事情在俄国的权力天平上砸下了3块不可逆转的重磅砝码。第一个，布尔什维克从1个月前的德国间谍洗白成了保卫首都的真英雄，民意倒向了他们。第二个呢，临时政府那点最后的威信破产了，老百姓看穿了，你们连保护自己的能力都没有。第三个，最关键的一点，布尔什维克现在手里有枪了，而且是合法的枪。你把枪拿出来容易，想再收回去试试？那这一切发生的时候，那个化妆成锅炉工的列宁还躲在边界上，但是每天通过秘密渠道送来的情报都在向他传递着同一个信号。那个原本还能勉强发出点声音的旧系统，现在所有的神经末梢都已经死透了，军队不再听从指挥，政府变成了空壳，群众的耐性消耗到了极限。列宁站起身，拍了拍身上的草屑。他等了30年，在7月大逃亡中又蛰伏了3个月，而现在那个稍纵即逝的名为格式化的按钮终于亮起了绿灯，他要回去了。彼得格勒下着冷雨，一个戴着一顶假发的男人裹着一件大衣悄悄地溜进市区的一所公寓。公寓的房间里呢，布尔什维克的中央委员会的10几个核心成员已经等候多时了。这个化着妆的男人推开门，摘下假发，所有人立刻安静了下来。这个人就是列宁。这个几个月前让所有人按着枪别动的人，现在来逼他们，现在立刻发动武装起义，夺取国家政权。可是2位党内的核心大佬加米涅夫和季诺维耶夫站出来公开反对，他们的理由听上去也很理智啊。咱们现在的力量还不够啊，前线的军队到底听谁的还不清楚，临时政府手里还有几万正规军，老百姓虽然对政府不满，但是他们真的愿意跟着我们去拼命吗？万一起义失败了，党就完蛋了，不如再等等看。列宁告诉他们，根本没有等等看这回事，政治的窗口期就像闪电亮了一下，马上就会黑透。现在全国的铁路瘫痪，农村在抢地主的土地，前线的军队处于崩溃的边缘，这台名叫俄国的国家机器上的绿乖乖已经被拿走了呀。如果现在不上去接管控制权，临时政府一旦缓过来一口气，或者右翼军阀再来一次政变，所有人都会死无葬身之地。最后列宁放出了狠话，如果你们不同意，我现在就辞去中央委员会的职务，我直接去向底层的士兵下命令。靠着这种掀桌子一般的强势，起义方案以微弱的多数票强行通过，时间呢就定在2周之后，俄历1917年10月25号。那说到10月革命，很多人脑子里就会浮现出电影里的画面，无数的工人举着火把，士兵们端着枪，喊着震天动地的口号，踩着满地的碎玻璃，潮水一样涌向东宫。但是真实的10月革命根本不是这么回事儿。那天晚上的彼得格勒呢，是人类历史上最安静的一场权力交接了。有多安静呢？起义发生的时候，离东宫只有2条街之外的一家大剧院里，贵族和富商们还在安安稳稳地看戏。大街上照常有电车驶过，饭馆里照常有人在喝酒。大部分彼得格勒的市民一觉睡醒，根本不知道这个国家的最高权力已经换了主人，因为列宁做了一次完美的外科手术式的打击。你还记得咱们在第1集里说过德军是怎么打败法国的吗？闪电战士像手术刀一样去插进敌人的大后方，专门去切断法国人的指挥所和交通枢纽。列宁在10月革命里用的是同一个逻辑，但是比闪电战早了22年。他不让工人们去大街上和临时政府的军队火拼，他派出了几百人的小分队，趁着夜色悄悄地走进了城市里的电话局、邮局、火车站、发电厂和国家银行。那到了电话局呢，几个人拿着枪往接线员身后一站，麻烦各位同志把拨向东宫的所有电话线全部拔掉。就这么一个简单的动作，你想想，克伦斯基和他的部长们正坐在东宫的会议室里开会，突然之间头顶上的电灯灭了，部长拿起桌上的电话想问问城防司令部到底怎么回事，电话里一点声音都没有。想坐火车逃跑呢，火车站已经不卖票了。这帮部长们毫发无伤地坐在宫殿里，但是他们和这片广袤国土之间的所有神经连接已经被列宁切断了。不用开炮，不用大屠杀，当一个政府的大脑已经没有办法指挥自己的四肢的时候，他就已经是一具尸体了。等到半夜呢，起义的士兵推开了东宫的大门，走进去，对着那些还在发呆的部长们说了一句：各位，你们被逮捕了。克伦斯基倒是机灵啊，提前1天化妆成水手逃跑了。但是你要看懂这一夜真正发生了什么，被切断的不是临时政府，是整个俄国的旧操作系统啊！300年沙俄的国家机器，几个世纪积累下来的官僚体系、贵族特权、地主土地、俄地法律，所有这些在2月革命之后还半死不活的拖着的东西，在这个安静的夜晚被一刀切干净了，格式化完成了。但是格式化之后要装什么新系统呢？没有说明书，也没有人知道，包括列宁自己。
第二天一早，他走上了苏维埃大会的讲台。他没有发表长篇大论的抒情演讲，作为这个新系统的缔造者，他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立刻向俄国老百姓交付了他承诺过的产品。他只宣读了2份简短的文件，第一份和平法令，宣布俄国立刻退出这场该死的世界大战，不打了，前线的士兵们回家吧。第二份呢，土地法令，宣布废除所有地主所有制，把土地直接分给农民。底下的工人和士兵们听完，眼泪都流下来了，他们等这句话等了太久太久。但是事情有这么简单吗？你单方面宣布不打了，对面的德国人同意吗？就在列宁退出战争之后没多久，一份真实的账单重重地拍在他的办公桌上。为了落实和平法令呢，俄国派出代表团去和德国军方谈判停战。谈判的地点在一个叫做布列斯特的小城。德国人坐在谈判桌对面，冷笑了一声，推过来一张地图。德国人的开价很清楚，想要和平可以把乌克兰、波兰、芬兰、波罗的海沿岸的大片土地全部割让给德国，同时还要赔偿一大笔根本还不上的巨款。这个哪里是谈判呢？这是抢劫啊！你知道这片土地对俄国意味着什么吗？这片区域面积超过100万平方公里，住了俄国1/3的人口，是俄国最重要的粮仓，集中了全国1半以上的工业和90%的煤炭。这就好比一个人说不打架了，对方说行，那你把你的心肝肺全部挖出来留给我吧。那这个消息传回彼得格勒的党中央，整个布尔什维克的高层炸锅了，所有人都觉得这个字绝对不能签啊，这个要是签了，咱们和那些卖国贼有什么区别啊？党内分裂成了2派，一派是年轻气盛的领导人叫布哈林，他拍着桌子喊，跟德国人拼了吧，咱们发动群众打一场轰轰烈烈的革命战争，战死也比投降强啊。那另一派呢，是当时名声很大的托洛茨基，他拿出了一个听起来很聪明的办法，就咱们不战不和呀，既不签字承认割地，也不开枪打仗，咱们就把军队遣散，看德国人好不好意思继续打一个不还手的人。那这个时候，列宁坐在一旁看着这群激动的战友，他发现这帮人虽然夺取了政权，但是脑子里居然还在想着什么面子，还在想什么革命气节。列宁知道摆在眼前的不是气节问题，是数学问题。他站了起来，力排众议，要求立刻签字。那他的理由是什么呢？你们说要打仗，那我们拿什么打呢？前线的士兵早就成群结队的跑回家分地去了。俄国现在的常备军数量约等于0。托洛茨基说不战不和，那不是自欺欺人吗？德国人是慈善家吗？只要你不在停战协议上签字，德国军队只需要几个星期就能开进彼得格勒，把咱们这个刚建立的新政权连根拔起。土地丢了以后还能想办法拿回来，但是如果政权丢了，就什么都没了。这是要用空间的割肉去换取生存的时间呢。可是当时党内的同志理解不了，在中央委员会的表决之下，列宁变成了孤家寡人，连连败北，直到德国人真的失去了耐心，下令全线进攻，几天之内呢，向前推进了几百公里，兵锋直指首都。这个时候，列宁再次使出了杀手锏，他站起来宣布，如果今天再不通过签字决议，我立马辞职退出中央，你们自己去对付德国人吧。中央委员会终于妥协了。1918年的3月，布列斯特条约正式签署，列宁亲手把大半个国家的精华送给了死敌。这是一份屈辱到极点的条约啊，但是它也是新政权拿到的第1张生存许可证。在这个好不容易换来的珍贵的时间里，列宁做了一件重要的事情，他要趁机为新政权打造一套全新的武器。那要知道，当年帮他打下东宫的是拿枪的工人和暴动的民兵，也就是赤卫队。这群人呢，靠着一腔热血在街头搞暴动可以，但是在真正的战场上，如果面对正规军的重炮和战术，没有受过专业训练的民兵就像纸糊的一样，一触即溃。那要保护政权，新系统必须得有一支绝对服从、绝对有战斗力的正规军。所以就在布列斯特条约艰难谈判和签字的同一时期，1918年初呢，第1支工农红军正式宣告成立了。但是这支新军队呢，面临着一个问题。底层的士兵全都是没有文化的穷苦农民和工人，谁来指挥这几万人的军队呢？谁会看军用地图呢？谁懂多兵种协同呢？为了在极短的时间之内把这支队伍捏合成型，红军的主要缔造者托洛茨基把目光投向了当年沙皇军队里那些被打倒的旧军官。在布尔什维克眼里，这些人本来是应该被清洗的阶级敌人，但是在现在，红军需要他们的军事技术。于是呢，大批的旧军官被重新征召进红军来担任各级指挥官，教大家打仗。为了防止这些旧军官在前线叛变，红军同时设立了一个全新的岗位，在每一个旧军官身边派驻了一个对党绝对忠诚的政治委员。
旧军官只负责下达战术命令，而政委呢，不仅掌握着士兵的思想工作，手里更握着枪，死死地盯着军官的每一个动作。一道命令必须要有政委的签字才能正式生效。那就这样，苏联红军的雏形被硬生生地搭建起来了，牺牲空间换来的时间起效了。1918年的11月，德国自己在西线战败投降，德意志帝国崩溃，列宁立刻宣布布列斯特条约作废，红军顺势出击，把当初割让出去的大部分土地一点一点地拿了回来。那到这里，似乎列宁已经重新赢得了所有的赌局，他等待了30年的目标已经全部实现了。但是如果你在这个时候去看列宁手里真正握着的东西，你会发现情况不仅没有变好，反而糟透了。沙俄死于系统过载，可是现在列宁接管的是一片比以前更可怕的废墟，全国的铁路网依然瘫痪着，大城市的工厂全部停工，国库里一个卢布都没有，几百万带着枪的逃兵在乡下四处游荡。而且更绝望的是，在这个庞大帝国的边缘，那些被推翻的旧军官贵族已经拉起了武装，称为白军。而英国、法国、日本这些从前的盟国，因为俄国单方面退出了战争，已经派出了干涉军在俄国的港口登陆了。一场对俄国自身而言甚至比一战更加撕裂、更加残酷的内战即将全面爆发。列宁面对的问题比之前推翻沙皇要难得多，因为推翻旧机器靠的是敏锐的洞察和果断的手术刀，但是现在呢，他要在没有任何现成的模板的情况下，在一片废墟当中从零开始建造一个全新的国家。人类历史上从来没有人做过这件事情，没有哪本教科书教过他如何在一片刚刚被战争和革命打碎的辽阔的土地上，重新管理上亿个民族、语言、宗教和社会背景都高度不同的人。更没有人告诉他要怎么在废墟上同时扛住内战、饥荒、外国干涉和经济崩溃的所有压力。没有案例，没有参照物，他们必须自己发明一套全新的国家运转方式。而这台即将在血与火中被重新拼装起来的钢铁机器，要在20年之后挡住人类历史上最大的战争怪物——纳粹德国的闪电战。这套新系统到底是怎么在内战的尸山血海里跑通的？那个名叫苏联的庞然大物又是如何一步一步成型的？那这些就是我们下期要聊的内容了。那感谢大家看到这里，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朋友，请点个订阅，并且把小铃铛打开，支持这个频道的发展。那么我们就下次再见。